跟着还把这个媳妇都娘啊，对我管他出来。哎，好的好的好的。丞相，还小姐出马，谁有请小姐来。
好气好意，一问啊，你恰是何以给我你不配过？你不配我生不想不理，一猜你为什么莫说莫说莫怨我说的呀，可是说
你这么不起啊？还在气
小福，让我去找找妹妹，对母亲。可以回到西，他呀回到东啊，辛苦的回来是红啊苦，西屋东山百万里，也是长远的都要去后上坡，再从秋江也是。后不穷贵，高明主人与农村。你何必苦苦相劝我？夫妻个世间有你，我是不明不白西湖算聪明，幸亏我相聚呀！我不愿与他夫妻哦，只好不问你了。皇家后头要再相扶，岂不是一场欢喜一场空？我养着我女子外做是我今晚马人情结婆，这下梦关不起婆。
小我有心听三十父亲，上面成果不廉的，她还是一位千金小姐呀。我应该称她一声小姐才是啊！小姐，请来敬礼。牛铃啊，牛铃，你真是聪明一时，但糊涂一时啊！像我牛铃，今日他从推美长院，我是长院老爷，他就是长院夫人啊！我应该称他一声夫人才对呀！啊，我记住你是大夫，他对的你就该去过美貌是美
好的好